来，今天有两个妆容要分享给大家，一个就是阿丽亚扎的那个妆容，那个呢其实是一个仿妆概念呢，是来自于这个毕卡索的一张画，叫作者的朵拉。然后另外呢就是有一个日常的妆容，然后产品呢都是今天主要这个金主台湾的品牌 Kelly Star， 主要是用他们家的这个多色派对系列的眼线一笔呢来完成这个妆容的部分，一边使用然后一边介绍它。那我首先呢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他们家的包装外观，品牌的主题呢都是走一个浩瀚无垠宇宙星空的概念，就不管在什么网站设计啦还是包装上面，都会有一种银色啊然后星空感的一些点缀。然后像他们多色派对的这个眼线一笔呢，里面也是有六个颜色，然后都非常的鲜艳。来看这个试色，我们就可以看到白色，然后还有这种粉蓝色，然后还有宝蓝色、深紫色以及酒红色、巨星红，就是鲜红色，它都是走一个相当显眼的路线。除了白色它是完全不透明的以外呢，其他的颜色呢都是有一种像水彩笔般的那一种效果，稍有透明感那种鲜艳的水彩笔的效果这样子。然后呢我就是要用这个眼线一笔呢，然后去完成我这个毕卡索的坐在那的朵拉。朵拉就是毕卡索在巴黎认识的一个很有才华的摄影师。想到这里就够了吧，那我们现在就赶快开始来画吧。你看我就是底色画了一个原作的底色，但是我眼线就是有在随意的画，有在随意的画，因为我自己多加了好几笔。它这个眼线一笔有多滑顺，它这笔头啊就是画过去之后呢，不管由粗到细还是细到粗呢，这个笔画的粗细度呢都是非常的柔和滑顺的，就是因为它用了一个日本的特殊工艺及细笔头去做设计，而且它的这个颜色呢是极致鲜艳以及饱和，然后很快就会干掉定色了，就是因为它里面有添加了防水薄膜，然后它可以做到防晕染的一个成分，然后同时呢超级抗水超级抗油分，即便呢你是在有水和有油的情况下去搓揉你的脸呢都不太会掉色，认真的，真的很夸张。然后你现在看我就是整个脸都已经干掉了对不对，我现在去搓也不会掉哦，也不会掉。那所以它到底要怎么卸呢，就是拿眼唇卸妆液然后加卸妆棉让湿敷3到5秒钟把它擦拭掉就可以了。如果你擦拭不掉的话就是再2次到3次，因为它卸妆的感觉呢就很像是我们在卸那个刺青贴纸的感觉一样，只是呢它比刺青贴纸好清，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就是用那个卸妆液湿敷然后擦拭，湿敷擦拭大概3次左右就可以卸除干净了。然后再给你们看一下这颜色有多饱和，然后我脸上的颜色呢有相当多，像是这个呢它就是阿波罗蓝，是一个宝蓝色的样子，巨星红，然后这边呢是彗星酒红色，日星白，日星白就是一个纯白色这样子，看起来好像都很夸张很不实用，但不用担心，因为我等一下呢会画一个日常妆给大家看，然后告诉大家这个要怎么运用在日常的眼妆，而且用起来超级可爱好不好，可爱都不行。那除了刚才那六款眼线一笔以外呢，其实他们还有一个系列是珠光眼线一笔。那珠光眼线一笔呢总共有3个颜色，有永恒珠光古铜色、红月珠光红，还有猫眼珠光蓝。那其实呢就是咖啡色、鲜红色跟宝蓝色里面呢分别加入了一些亮片亮粉在里面，让我们在眼睛转动的过程当中隐隐约约的看到一闪一闪的星光效果。但其实呢我个人是觉得这个珠光色它并不会很浮夸，我觉得还蛮适合日常使用的，如果你想象不到的话没有关系，我现在就来试用给大家看。好，首先呢我要使用的是古铜色，然后画在我的睫毛根部，从眼头画到眼尾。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画上睫毛根部的时候呢，你并不会觉得很浮夸，还是有很多亮片亮粉，其实它就是一个咖啡色的眼线一笔而已，只有你画在皮肤上面，比如说眼尾，你眼尾拉长的时候才会看出有一点亮片亮粉感。但我今天咖啡色不会拉出来，我往后拉的呢是要使用的是珠光蓝，因为我的眼影是红色调，我想要有一个撞色感，所以我的眼尾我要画一个猫眼，然后先用宝蓝色这个珠光蓝的来做一个拉长，我要再把这个尖端呢使用刚才的那个日星白，然后来做一个收尾，把这个尖尖画出来。这个猫眼跟我们平常用深色眼线一笔画出来的猫眼是不是差很多，这个看起来很 Q
有一种趣味感，虽然有点俏皮，可是它不会太过浮夸。所以其实呢，我会更加的喜欢用特殊色来画眼尾拉长，还有或者是说画像猫眼这种比较上扬啦或者是浮夸的眼线。所以呢，我也很推荐大家，就是如果你本身呢不太适合深色眼线一笔的话，但是你又很想要尝试就是像猫眼啊或是一些这种比较可爱活泼的一些眼线画法，直接去用这种特殊色画画看，效果非常惊人，就像我现在这样子很惊人，超级喜欢的。补上了古铜色还有这个珠光红，就是画在眼睛上面的效果，其实你们就是仔细看一下他们的那个珠光效果，其实就是很日常的那一种，你叠在你日常的眼影上面呢，整个就是画龙点睛感。如果你的眼影平常都是画那种很基本款啦，单色系、大地色系，或是一年365天都是画红色、橘色、裸色等等的一些比较基本款的眼影的话呢，你就可以用这种比较特殊，然后稍微有点鲜艳的眼线一笔呢，做一个小小的点缀，妆感就会差很多，而且又可爱。接下来要画的是嘴唇了，那他们家的唇彩呢也有7个颜色，然后我们直接来看试色，全部都是走非常欧美色系冷色调的颜色，像是什么酒红啦、鲜红啦、西柚红啦、粉色啦、荧光芭比色啦，还有这种偏灰色调的，就你有发现吗？非常欧美。而且呢，因为它是雾面的妆效，所以画出来也就是一个雾面的欧美辣妹唇。好，我今天要使用的有3个颜色，因为我觉得叠加的颜色会比较适合我本身的条件。这样，首先呢，我要使用的是裸色，然后先把我的这个唇边往外框，让我的嘴唇边缘扩大，这样画出来的效果会更加的好看，不然我现在嘴唇太薄了。好，接下来呢，我要使用的是粉色来做一个填色，让这个我的嘴唇整体就是有一个粉嫩的底色。最后呢，我再用一个深红色来把我的内唇加上我的颜色，就是有一个渐层感。然后你可以看到整体的妆效呢，它就是纯雾面的妆效，但是呢，它又不会让嘴唇变得非常的干燥，然后也不会说哎唇纹整个大增加或是卡皮什么的，我觉得都不会，是不太会到嘴唇是干的情况下，也没有吃任何油的情况下，你喝个水没有到非常会转硬。但如果你是说你会吃东西然后会沾到油的话呢，它还是会掉色，所以呢你就是在补妆就可以了，但日常生活这样干嘛是不会掉色的。好，那现在就要做新的总结啦。那 Kelly Star 呢，他们家的产品呢，我自己试用起来是觉得品质做得很不错，那眼线一笔的部分呢很有优势，因为平常我们在买这种多色鲜艳色的眼线一笔都要往日系品牌走，然后他们家一支的单价400多、600多、700多、900多都有，就是中高单价，如果要包色的话真的很难，而且尤其是你知道这种多色就会很想要，你知道像那个小时候都会想要把那个彩色铅笔或是彩色笔就整排都买掉，你知道吗？就很想要做这种事。可是如果你是说日系品牌要包色就会心痛啊，但如果你是说要包色 Kelly Star 的话呢，就会比较心甘情愿，因为他们在价格上面的优势就是高很多。除了这个以外，他们家的机能性也做得很好，我是说他们家那个眼线一笔哦，抗晕然后防水的能力超级好的，下水哈，那边手搓搓，哎不会掉色，然后呢用那个卸妆油呢再搓搓搓，稍微有点小小的掉色，但是还是没有晕开哦。拿那个眼唇卸妆液，然后湿敷3到5秒钟，然后再擦拭掉，然后它就会很像刺青贴纸一样变成那种屑屑，然后慢慢的剥落下来。所以如果你擦一次没有掉的话，可能擦2次到3次就是会掉这样子。然后重点是呢，它现在有优惠了，你可以看画面上优惠放在，当然你也可以去那个点开资讯栏，然后去他们的官网看一下现在优惠是什么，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如果你喜欢今天的仿妆以及今天的这个彩妆分享的话呢，欢迎帮我点个 like 以及留言跟我说，告诉我你喜欢，然后或者是说你有想要再看我画什么样子的妆容，那你都可以在留言处跟我分享。大概就这样啊，今天分享了，看小铃铛啊，想看猫的去我的 IG， 拜拜。